新年唱首新年歌。我看吗？看。你大姑，我叫我。山东，来干活啦！来，小伙子，赶紧啦，你不干活啦！我要写在心田。想要想连天。尽量朝低一点点。回顾去年，由马来西亚威扬娱乐、新加坡普天机构及台湾海力集团第一次联合出击，推出了轰动本地歌坛的八大巨星金城喜迎春华语贺岁专辑，在国际销售量上突破了50万张大关，因此获得三家机构特地在中国上海颁发白金唱片。为了迎接千禧的跨世纪到来，八大巨星欢庆千禧年，超强阵容再度出击。除了去年的镇山之宝小平平、庄学忠、乔华、罗宾、李艳萍、谢彩云，还邀来了夏日风采两姐妹，阵容更行鼎盛，拍摄场面更是气势浩大非凡，相当的不错，会得到很好的反应，就是这一张了啦，一定是公公都不会让你们失望，是很好的，非常的好，万事俱备，多看几遍哦。除了是我们这批歌星的光荣，我想也让所有马来西亚的朋友都看到真正的大制作，耶、yeah! yeah!